重复着无数次要说起以前的那些故事。重复的无数次要试图回忆起那些细节，说那时的遗憾和无奈。但那个时候没有和今天一样的午后吗？没有和今天一样的阳光吗？我会做出比当时更好的决定吗？我会觉得那个时候的自己很差劲吗？我会想念那个时候的每一个自己经历的场景吗？对着那个新朋友说一样的第一句话吗？回想是让人痛苦的，因为你会给自己曾经增加很多如果，但是你心里也会明白，只是自己在为自己造就一场美丽的白日梦。那我们是这场梦里的破坏者吗？遵循法则的扰乱者，那我们可以做这场梦里的自由者吗？可以成为这场梦编织的那一部分。很多人用过很复杂的语言来形容过主角为我们的故事，很多人用过很悲观的想法来构建过不同的结局，很多人把命运圈牢在每一个人的每一面。很多人把自己也写进了故事里的一个篇章里，复杂多样的青春，谁可以最终去给他一个定义？
一条路印上了千百个自己的脚印，哪里还有心就能回得头。我们这群人，我们这一群人，这一群从儿童变成青年的人，从打架到打架，从大哭到下一场大哭，从空白走向了一些复杂。从无所谓到了无所谓，不顾一切吧。语言的包裹，思维的捆绑，文明的刻板印象，不顾一切吧。既定的成长，千篇一律的完美，心愿的称赞与难熬的谩骂，不顾一切的去做你认为热血的、青春的、一生仅一次的每一件事。去创造每一个瞬间，就像经历一场大雨，你总能拥有一个又一个畅快又难忘的记忆碎片。让我们不顾一切。